这是闪光警报器。OK， 那这当然是因为我们可能用的材料没有很好，所以说它那个，要不然你换成不同的喇叭的话，它就有点像是那个哦一那种那个救护车那种东西哈。它只是说它有那种分成，就是那种比较声音比较大声的跟声音比较小声的。在讲这个电路之前，我们先讲一个所谓 AC coupling 的这个概念。这个其实应该是要在下一期的时候你们才会学到，不过因为我们在这电路里面其实它一直出现，所以说我必须先提一下。好，那首先呢，就是说，今天假如说你今天有一个电容，有一个电阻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左边这边有个讯号源哈，它有一个不接输入。一开始电容上面假如说是没有跨压的，它跨压为0，然后呢，电容的跨压是一个连续曲线，所以说它的跨压不会瞬间改变。当你这边左边电压突然有一个跃升的时候，右边它马上跟着跃升。跃升完之后呢，这边它就不变了，它跃升到这边，但是说它到最后。这边比如说这边是0电位好，这边下面是0电位，你有一开始有一个跃升，但是你到最后你这个点还是会透过这个电阻放到0电位。那所以说你在这边会做一个所谓的放电动作，就是这个电容一开始它压的是0嘛，一开始它会马上被提到上面来，在这边会有一个高压，但是你知道它在稳态的时候，这个点电位会等于这个点电位，因为在稳态的时候这边是断路嘛。所以说这个点电位会回到0，所以说我们可以引用就是我们在那个一阶电路里面所用的公式。V 无限大，好，减掉误差，就是稳态的值减掉这个误差，就是最后值跟一开始值代表说时间的误差，这个误差会随着时间衰减，所以说你会看到像这样的波形，就是说左边突然的上升。那接下来假如说你把这个点的电位，你把左边现在右边是直接接在一起，那假如说我把左边接到0电位，左边就是直接接到 ground， 在右边我这边再补一个电压源，好，右边我补一个电压源。那右边跟左边相对的图，就是说最后它一样会放电，但它放到最后它放的稳定的值会不一样。那这一开始这个电容它就是电容这一点的跨压就是停在 VB， 因为这边有固定电压源。那接下来左边它有一个电压跃升，右边呢它就会从 VB 往上跳一个，你这边跳一幅，我这边右边就跟着跳一幅，好，跳上去之后它就才会开始做放电的动作，好，就是右边相对于左边只差在说你有这个 VB。这个 VB 呢，会使得一开始它的电位就是在 VB， 然后接下来呢，它会往上跳，它跳到的电位是 VA 加 VB， 好，这个 VA 是来自左边的，接下来它开始做这个放电，好，自然放电的动作，最后放到 VB。那下面是说，假如说你今天你给的信号，我就把它这样接，注意到我把这个 VB 换成这边的 VDD， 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输入信号它不只有上升，它有下降，它是一个上升又下降。所以说，在右边这些波形，你会看到前面这一段，好，它从 VDD 开始，它稳态停在 VDD， 接下来你有一个跃升，它就马上跟着跃升，好，然后接下来开始做自然放电，好，它放到这边已经放到没电的时候，这边又下降，它马上又跟着往下扯，好，你上升我就跟着你上升，有一个跃升，你下降我就马上跟你下降，好，往下扯，然后当然扯到这边，但是它是一个只是暂时，最后它还是会回到所谓的。回到所谓的 VDD， 好，回到这一个点的电位，这个点它在稳定的状况下，好，这个电容形同断路，所以说这个点的电位是由上面的 VDD 来决定的。好，那基于这个概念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路哈，闪光警报器。闪光警报器它分成2个部分，一个是clock generator， 好，这个 clock generator 跟我们前面55不太一样，它是用这个，你可以把这个左边这个电路重画变成右边这个。那你注意看哦，你可以先对一下，比如说这个是 Q1， 它对应到输入是 A， 然后这边有 B 嘛 ，OK， 然后接一个 R1， 那这边是 Q1， 它输入是 A， 这边有 B 嘛，然后接一个 R1， 那上面这个 diode 我先把它拿掉 ，OK， 比较方便我们来分析这个电路。然后接下来 B 呢接到 C， 好 ，B 接到 C， 透过一个电容，然后这边还拉一个电阻拉到 VDD，B 接到 C， 透过一个电容，然后这边还拉一个电阻拉到 VDD。那 C 呢 ？C 接 Q2， 然后输出到 D，C 接 Q2 输出到 D，OK， 然后这边上面这个 D 上面还有一个
电阻470，所以说这边是电阻470。然后 D 呢 ，D 它又接到透过这个电容 C2 又接到 A，OK， 所以 D 透过一个电容又接回来到 A。OK， 那这个电路的操作是这样，就是说，假如说今天这边这个信号，好，比如说 A， 它突然它从0跳到1，那这边你知道它是从1跳到0，OK， 0跳到1，然后接下来 B 点就从1跳到0。B 从1跳到0的时候呢，它透过这个电容，然后这边你看到这么一个 CR， 好，当你这边有一个像是这个矩形波的时候，矩形波的下降的时候，那右边这边它就会先跟你下降，先马上跟你往下扯，扯完之后它发现不对劲，它会回到它的稳态 ，OK， 所以它先下降再上升。当它在下降的时候，它马上往下扯的时候，它会让这一个关掉，让 Q2 关掉。所以说 Q2 关掉之后，这边这个低点的电位它就会跑到1。它原来这个是打开来的，它让你往下扯，让它关掉，这边它就会往上走，所以说你会看到这个低点的电位就往上走。它往上走的时候，当然它往上走的时候，这边它会导致说 A 点它在往上扯，好 ，D 往上 ，A 它就跟着往上扯。在它往上扯的时候呢，它原来就在高电位，它往上扯，就是说它比如说是已经让它导通了，它再往上扯，它还是导通，好，所以说当它往上扯的时候，它对这个 B 点电位不会有影响，它已经掉下来了。你再往上扯，我都是导通，我都在导通状态啊，只是导通多导通一点，对我来说我还是一样，都停在这点，停在0，好，因为这个 A 点电位是高嘛，所以这个 Q1 是导通，它导通呢，这边就产生一个电流，这个电流呢会在 R 上面产生一个压降，所以说这边 B 点的电位就是 VDD 减掉这一段的压降，所以它在 B 电位。OK， 那这边我写一个 LDD1， 就代表说这个点只要是低电位的话，代表说这个它会顺片。好，它一顺片它就亮。OK， 它亮，但是你注意到低点是什么？低点就是高电位，所以它不亮，因为高电位是代表说这一个被关掉。OK， 那当这个 C， 好，其实控制这个信号切换主要是这个 C， 就是它冲放，它那个一开始会往下扯嘛，接着它开始做所谓RG 冲放电的动作，它最后会回到 VDD， 它一回到 VDD 代表这一点回到 VDD， 代表 Q2 会导通。它导通之后呢，这个点电位就往下扯，所以说你看到说，当它回到 VDD，D 就往下了 ，OK， 因为它已经被打开来了。打开来之后呢，它有一个往下的脉冲，所以往下脉冲，它又会这边它往下嘛，好，然后它就会有一个脉冲会冲过来，然后所以说 A 点它就被往下拉。那往下拉之后，它又会就变成个 A 点这一点，它去做所谓 RG 冲放电的动作，因为这边有个往下拉的波形。这个程序呢会等到，就是说在这边它会做冲放电的动作，等到这冲放电的动作结束之后，它才会又再影响下一次。你会发现说这个动作是重复的，就是一下是这边做冲放电，一下是这边做冲放电，一下又这边，一下这边，所以说它就是轮流。那在这个轮流过程中呢 ，D 跟 D 的点会轮流等于0，轮流等于0的意思就是说，它等于0的时候，这边就顺偏，所以 LED 就导通。那换到它，就换它导通，所以说它就一直切换。这边是左边是发光的部分，所以它会让这两颗 LED 就是交替的发光。接下来呢，它把这个电压，它把它先经过一个滤波的动作。这边是一个喇叭，然后这边有两颗 BJT。在这边呢，各位你只要想要说，你这边它有一个类似方波的信号送进来，这边有一个电阻，然后这边有电容。好，那你可以想要说，这边的电容它直接就接到这边的电容。好，然后它一样有一个所谓的就是说有点像电容输入式方波，然后接着它在电容的另外一端，它一样会有一个 RG， 就是像我们这种，你看到这边 B 点的电位是这样子，像方波一样。但是呢，在 C 点的电位，它会像是，就是你 B 点上升 ，C 点它就往上爬，它就瞬间往上跳。哦，你先把这个 BA 先把它当做是它永远都导通，就把它想成它是一个电阻就好了，它是一个导通的电阻。OK， 所以说这边对于这边的电位，就是你就看到这两个电容，再加上这边这个点对定有电阻，所以说它还是一个先经过 C 再经过 R， 只是说这个 C 是由两个 C 凑在一起，这个 R 呢是由这个 BJT 跟这个下面的电阻凑在一起的，它还是一个 CR 电路，所以说
你这边左边位方波，右边这边看到会先被你往上拉，之后它再回到它的稳态值。好，那这边下降，就是比如说 B 点，好，然后它往下拉，有一个方波，有一个负接输，但是负向的。C 点呢，会先被往下扯，再回到它的稳态。OK， 那最后这边这一集呢是一个共积放大器 （common emitter） 的 Ampere。OK， 那这边它是一个反应，你就把它是 E 点，它反映的是 C 点，它再乘上一个负 A， 乘上一个负 A。所以说，比如说这边 D， 它反应相对绿色的，这是输出哦，好 ，D 是输出 ，C 呢是输入，所以说 D 相对 C， 它是等于说乘上一个负号，负 A 倍，就是它放大，而且要乘上一个负号。OK， 那在这边你可以看到这边那当然我们就用这个 D， 用这个信号去驱动这边的喇叭，好，所以说你会听到喇叭叫一下，然后一下没叫，一下叫一下，一下没叫。那此外呢，这边我们刚刚还有一个开关，就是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switch 2，好，这个开关呢会决定说你这个点它对 D 的电阻，因为这边有一个 BJT 是视同一个电阻，这边下面也有一个电阻，哦，那假如说你这个是让它 open 的话，让它这个路径没有导通的时候，这边到 D 它等于说有有 BJT 的电阻，再加上下面是这个 R7 的电阻 ，OK， 所以说你可以看到 open 的时候呢，它是走这个绿色虚线 ，open 的时候它走这个紫色的，它放电的时间花的比较久，因为它等效的时间长度比较大。C 呢是看这边的 C，R 呢是看这边到 D， 它有2个嘛，所以 R 比较大。R 比较大，那个开抗的比较大，它就放的比较慢。但是假如说你把这个开关切上去的时候，让它变成 short 的时候，它对地放电，它就只有看到这个 BJT， 它等效变阻是小很多的，好，所以它的放电速度会快很多。好，那所以说你在这边你就会看到，它放电速度是比较快，因为它 short 的，但是放电速度比较慢。当你这个放电速度比较快的时候，这边你去驱动，好，你去驱动这个喇叭，它的那个周期就是说它导通的时间就变得比较短，所以你听到比较小声。好，那我们是用开关切，所以一个大声一个小声。